情报单位，设立在伊拉克的总部还造成了四死六伤，以色列在当地的情报总部遭到摧毁。又是近地飞弹先轰，地面火力支援，以色列六四六旅士兵在加萨南部继续拔除哈马斯势力。但是这样的密集地面战是快要到尽头了吗？以军在南部边界被目击，坦克和装甲车转移部署位置，似乎战略即将改变。而且以色列国防部还释放出这样的消息。预告以军在南加萨的密集战事很快会进入尾声，但这一切是否已经太迟？加萨平民看到有车子开来，像是人海一样涌上前。结果只是救护车，而不是物资车。数万人被赶到只能挤在狭长的沙滩边，在近零度低温下吹海风挨饿，这形同末日的一幕幕让国际间更严厉谴责以色列。而在以色列国内，台拉维夫的艺术博物馆前，因为很靠近以军总部，抗议者曾在这里集会。现在这里已经被称为人质广场。在以巴交战第100天，现场一度涌入多达12万人，静默致哀100秒。This is my big brother. He's kidnapped by Hamas.上百名人质至今生死未卜，也救不出来，以色列政府怎么交代？防长坚称军事加压是正确的，但是显然毫无成果，反而是等到哈马斯又一次呛虾。Hamas released a video on Sunday showing 3 Israeli hostages in captivity in Gaza. CNN cannot verify when or where the clips were filmed, but the tape shows Noah Argamani, Yossi Shirabi, and Itai Seversky each saying their name, age, and place of residence while looking directly at the camera. Hamas 公布了三名人质影片，说这三个人都是被以军误杀。Itai lo nora al yedei kochotenu, zehu sheker shel Hamas.以军的回应千篇一律，说是哈马斯的谎言或是心理战，而上百人质到底要怎么救出来，等不到答案。I'm not waiting. We're not waiting because waiting means we need to trust somebody now again, and we lost the trust. 民众心灰意冷，转为满腔怒火。בנימין נתניהו, אני חושב שהוא גמר, הוא פשוט זה הסוף. אבל לא משנה, אני אסביר לימין. I think now it's time for him to step up and go home, because this, what happened on the 7th of October, is a big crisis, and he should take responsibility. 三个多月来动荡不断，而且情况随时可能升温。在以色列南部城市拉纳纳又爆发一起汽车恐攻事件，酿成一死17伤。A suspect who is in police custody and believed to be a Hebron resident stole a vehicle and used it to commit multiple car ramming attacks. 两名来自约旦河西岸的嫌犯开车冲撞人群，现场还是满地血迹。而就在此时，死对头伊朗还出招了。中发射弹道飞弹，伊朗革命军证实夜袭以色列情报单位摩萨德在伊拉克艾比尔的总部，酿成4死6伤。伊朗宣称这是要为去年耶诞节以色列对叙利亚的空袭报复，这也代表着以色列势必有所动作，区域冲突可能快要失控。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另外呢，在乌俄战争的部分，乌克兰地面战陷入困境，不过空战却传出捷报，乌军在亚速海上空拦截2架俄罗斯的军机，其中一架 A-50 空中预警机证实坠毁，而另外一架空中指挥机迫降，损失惨重。另外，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前往了瑞士达沃斯论坛召开和平峰会，俄罗斯则以谈不出结果为由拒绝参加。自家装甲车着火了，俄罗斯大兵还顾着看戏。
结果炮弹打来 ，GoPro 镜头跟着大兵一起倒地，就没有然后了。另外一群恶兵扛着步枪上军车，打完收工。车上还笑着吹嘘战功，不出意外的话，马上出意外。乌军的无人机偷袭，爆炸力不强，但却刚好炸到士兵的腿。任凭他痛苦求救，林兵双手一摊，爱莫能助。只是近来俄军的地面部队频繁发动试探性的攻势，让乌军转攻为守。这支驻守在乌南的空降特战部队，靠着英国给的火炮，一周之内摧毁超过20件重装备。Зараз під постріли нашої далекобійної артилерії доєднується ще й прикривати нашу піхоту британська гаубиця, бо знову росіяни пішли у наступ і штурмують наші позиції із техніки. 乌军还观察到俄军持续增援，动向不寻常。为了弄清楚俄军的虚实，乌军出动无人机深入早已化为废墟的巴赫姆特城区，几乎没有任何一栋完好的楼房。沿着西区的双线大道，勉强认出残存的教堂钟楼跟当地的地标餐厅。陆战陷入僵局，但空战却传回捷报。这架是俄军的伊留申22指挥机，垂直尾翼上密密麻麻的破洞，竟然是在亚速海的上空遭到乌军的飞弹拦截。指挥机紧急迫降，随行的另外一架 A50 空中预警机，造价超过100亿台币，证实坠毁。This operation took place in the Azov Sea, which itself is quite remarkable because it's pretty far away from anywhere where the Ukrainians would have any sorts of air defenses. Again, so far the Russians not commenting on the matter at all. At the same time, though, you can hear from Kiev from senior Ukrainian military officials saying this was a successful and very important operation for them, Lainey.还面临更大的压力，北约31国上半年即将展开坚定捍卫者军演，预计动员多达4万人，其中英国承诺会派遣航空母舰跟 F-35B 战斗机，总共2万精锐，规模是40年来最大。I worked it out, it's about 15% or so of the combined full-time professional army, navy, and air force. So it's pretty big. And given that NATO has already pre-announced this exercise and said that it would encompass some 40,000 troops, this signals that the UK is planning to send about half of that. 此时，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飞到达沃斯出席世界经济论坛，还请地主国瑞士帮忙邀请各国领袖主办乌俄和平峰会。Who says Russia must be included in these discussions at some point when both sides are ready? Ukraine says China should also be involved. 克里姆林宫冷淡回批，没有俄国参与也谈不出什么结果。而总统普京还有更冷的修理手段。It's as if the Kremlin's doing everything to make Navalny's sentence, last year extended to more than 30 years, as miserable as possible. 反对党领袖纳瓦尼被移监到北极圈的 IK3 流放地，低温摄氏-30°C. A notoriously tough with dark, freezing winters. 几年前，俄罗斯媒体曾经走访这座酷寒牢狱，受刑人在斯巴达式的严格管理下强制劳动。身份特殊的纳瓦尼自然受到特别关照。I get 2 mugs of boiling water and 2 pieces of disgusting bread, and I wanted to drink this boiling water normally and eat this bread normally, but in 10 minutes I must choke on this boiling water, and this is done solely to prevent a person from eating normally. 纳瓦尼的亲信开始担心，他恐怕再也无法活着离开北极圈。TVBS 新闻报道。好，诺鲁对台湾突袭式的断交，因为刚好发生在台湾大选之后，引发国际媒体的高度关注。而今天又有澳洲媒体报道，其实澳洲比台湾早一步知道诺鲁要宣布断交。诺鲁的国土面积呢，其实只有台北南港区这样子的大小，过去曾经靠着鸟粪的磷酸盐矿置控，那么却因为缺乏规划，快速耗尽资源，造成国家差一点破产。
型军舰乘风破浪，大陆解放军东部战区刻意在台湾选后公布宣传片，借此强调他们无时无刻都在备战。除了类似的恐吓手法，大陆也再度使出金钱利诱招数，逼我国友邦断交。瑙鲁政府决定同中国复交，再次充分说明一个中国原则是人心所向，大势所趋。瑙鲁周一上午11点突袭式宣布断交后，导致我国友邦数量再减一，剩下12个。由于时机敏感，国际媒体也高度重视。Now.During the last 8 years of President Tsai-Ing-wen's administration, a total of 10 of these small countries have switched their diplomatic alliances. Now, Taiwan only has a dozen remaining formal diplomatic allies left. 算一算，2016年起几乎年年有友邦宣布断交，当中又以2018年断交3国最惨。外交部知情人士透露，瑙鲁向台湾索讨26亿的巨额金元，中国趁虚而入，抢先答应这个条件。我国密切关注台诺双边关系已久，由于瑙鲁自身的财政问题，在我国与中国之间进行比价，在中国提出巨额的经济援助的利诱之下，瑙鲁选择与我国断交，我国深感遗憾。同天，美国派出跨党派资深代表团访台，展现对台湾的支持。对于瑙鲁突袭式断交，澳洲负责太平洋事务的高阶官员坦言，他们早一步接获消息，因为瑙鲁在自行宣布断交前就已经通知澳洲。First on the Nauru development, that is not surprising and perhaps the least drastic action China could take after this election to quote-unquote punish Lai Ching-de. Of course, they consider him to be a die-hard separatist and a troublemaker. 应对中国的武力恫吓，台湾所在的第一岛链牵一发动全身。现在担心瑙鲁断交后虽不影响第二岛链，却多少冲击中美澳在南太平洋的军事布局。对于瑙鲁的决定，美国在台协会主席表示失望，还提醒外界，中国在争取建交时做出的承诺，最后常常没有落实。It is disappointing to see distorted narratives about UN Resolution 2758 being used as a tool to pressure Taiwan, limit its voice on the international stage, and influence its diplomatic relationships. 国土面积只有21平方公里，大约南港区大小的瑙鲁人口约1.1万人，是全球第三小的国家。过去瑙鲁曾靠着上万年来海鸟粪便累积出的磷酸盐矿致富。1975年，瑙鲁人均 GDP 来到3.5万美元，仅次于沙烏地阿拉伯。只是短短几十年，这样的天然资源就快速枯竭，瑙鲁一度濒临破产。瑙鲁因岛屿地形的限制，可耕地较少，土地取得不易，加上相关资源的缺乏，蔬菜及优良蛋白质生产极为困难。瑙鲁挥霍无度，人民变穷，饮食也跟着改变，甜点、垃圾食物、罐头食品取代蔬菜水果。根据统计，当地民众58.1%体重过重，糖尿病和高血压患者也占了22%和17%。These are the fans. It's all around the camp.瑙鲁过去还靠着提供澳洲安置难民补足财政缺口，却因为环境恶劣，像是监狱惹出争议。2016年有伊朗难民在瑙鲁自焚，外媒想采访还遭瑙鲁政府索取天价签证费。We wanted to go to Nauru to check out the camp ourselves, but it's not easy. First, the government of Nauru requires a $5,800 non-refundable journalist visa application fee per person. 大陆外交围堵台湾，就连其他国家想祝贺赖清德当选，都让中国一个一个表达抗议。马克思总统的有关言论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我们建议马克思总统多读读书，正确了解台湾问题的来龙去脉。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是祝贺赖清德当选后，大陆就大动作召见菲律宾驻华大使表达不满，警告菲方务必遵守一个中国原则，不要在台湾议题上玩火。别新闻综合报道。而应对现在的军情变化，国防部每天一报的周遭空域动态，今天开始在标示上做出重大的改版。事实上，从去年12月开始，内容就陆续的调整，像是开始标示空飘气球的路径，就引起关注跟讨论，觉得有必要要标示气球吗？不过我方近期也有意从美国军援当中，还有呢拿到一些流系式的气球来监控周遭海域。造型像小型飞船，升空之后启动感知系统，由上而下尖针来犯的目标。
这是美国陆军现有的溪流式气球系统，也是对台军援清单选项之一。那美军也是因为以色列这个溪流型的气球成功部署，所以美军也重新思考这些低成本的运作方法，可能有低空目标来袭的时候，这个就是在二战中发展的防空用溪流地气球就可以作为阻挡。尽管预算还没到位，消息指出由海军海洋监侦指挥部规划接装，显然是用于台湾周遭海域和低空监控。两种型号最高的操作高度分别是1500公尺和4600公尺。如果部署于东北角一带和花东甚至东沙岛，理想状况下，气球上的各项筹载将能长时间全天候替国军掌控海疆风吹草动。前提是相关的系统跟配备也全数到位，它或许在针尖上面可以去弥补一些死角，但是我们要去注意到的就是，它依然还是需要透过这一个数据链或者是数据的传递，才能把这侦察的资料给送回来。所以其实如果我们在原本的 C4ISR 上面没有办法去一个有效的加密或者是保固，或者是就做到跳频，或者是保证传输的安全的话，那也有可能这一个气球的发挥的效果就没有那么大。但是如果在警侦上面的话，是有可能会去做，比如说。长时间的来进行岸边的一个气堵啦，或者是防止人口贩运走私啦。最初的确是海巡署有意先行采用，直到近年台海周边共建动作频频，计划跟着调整。而十一世纪的现在，气球被更广泛的用于视野延伸，那中国大陆到底想看到什么？这是2022年2月出现在美国这种越洋的长程的这个气球，它可以搭载的感测器就比较多，就包括部分的这个电磁侦测设备或者是影像设备，那利用在地国的这个就是无线网路，或者是说卫星链路，把资讯传回去。就是每年中共大概这个时间点，也就是11月到来年的3月，因为风向的关系，吹西风，就是说中国大陆的气球会往这个方向飘，它会飘到西太平洋。那当然，范围可能有军方的单位，有气象单位等等，各有各的科学研究。台湾周边空域或者是西太平洋的，就是相关的气候参数。那基本上它等于是在建立一个模型。这个叫什么？数字探空仪。驻防外岛的国军部队去年也曾在营区拾获类似的气球残体，时间就在间谍气球引爆中美信任危机后。其实要谈高空气球的运用，台湾比对岸更早起步。就是说早期我们都会做星战的空飘气球，就是说我们会在金门其他外岛地方，我们会去放相关的空飘气球，但这中间可能包含一些危险品，当然有包含一些慰问品。随着情势变化和科技演进，类似的小动作改由无人机取代。不过从去年12月8号开始，国防部一日一报周遭空域动态，更不时揭露中共空飘气球的动向，做法变革引发讨论。并不是说中共它变多，而是过去我们没有这样的机制去固定时间去公布，是有可能是目前在一个美国的要求之下，对于整体的一个东北亚的一个局势的安全的前提底下而去做的一个规划。特别是其中几枚在大选期间不知不觉飘过台湾上空，当各界直觉连结的灰色地带冲突，学者分析每一笔数据搜集都有其用意，它一定是有军事上的一些作用。今天我就说，我就算我搜这些大气的参数和气候参数，当然一定是有利于我未来，可能是我火箭炮或者是我的火箭军的飞弹各方面或者的来使用的时候可以做一些参考。那它就是等于说累积长期的在收集。天上飘来的大多不是礼物，当气球大战隐约在两岸飘起，民众还不用过分担忧，有关单位却不能跟着视若无睹。 TVBS 新闻徐坤山叶府台报道。就是今天10点不一样精选来关注这个话题。大家都知道现在全台的房价很高，但您知道吗？现在全台的房仲业者还有店家数也非常的高。截至去年10月底，全台不动产经纪业被查家数已经比全台的 7-11 还要多了，受雇不动产经纪人跟营业员也创统计以来的新高。不过真的有这么好赚吗？成交量真的有这么多吗？来看我们的报道。那基
记录下是值得留念、值得纪念、值得荣耀的一天。一一唱名，业绩前段班轮流上台颁奖合照，来到不动产集团一年一度的表扬大会，从早到晚的活动共有近千名员工与会，但是这些人还只是集团中5%的人而已，不管是人员还是店家数，规模还在持续扩大。我的规划就是打算明年过完年成立第二间店，除了资源多还有招募也很快。今年的话业绩表现得还不错，单店的业绩有破亿，那今年度的话全台破亿的店数是24间，那我们是其中之一，所以就是想要乘胜追击。一年半前才刚加盟，现在又要再加码，房仲店面一家又一家的开，这样的状况遍布全台。大家常说每走几步就看到一家便利商店，那现在我可以每走几步就看到一家房仲店面了。根据内政部的最新统计，截至今年10月份，全台的房仲店面呢是高达了8675家，不止创下新高，这个数字还比全台的 7-11 数量还要多。跟17年前的3870家相比，大幅增加了4805家，增幅高达了124%。不止店面的扩张，从业人员数也直线飙升，从2.3万增加到6.8万人，大幅增加了189%。而明显成长的波段是从2017年房市从谷底复苏的近6年。虽然市场上是百家争鸣，但是呢，电动在市场上要具有竞争力，还必须透过总部的一些平台，像我们集团平台呢，就提供连麦，它到我们其中任何一家分店，就等于是跟我们任何的集团的任何一家店，做交易一样。我们店持续的扩张，也是让我们的市占率不断的提高，那不断的扩大我们在市场上的影响力。店面数、从业数双双创下新高。不过，当市场竞争者变多，大饼变小时，分的羹就会有落差。进一步细看，受雇不动产经纪人员平均每年可以成交的件数趋势。2007年，每人每年平均可以成交17.6件，但是前10月却仅有3.6件，全年估计也仅有4.4件左右。虽然说成交件数变少了，不过房价也早已不同以往。其实现在的这个房仲的产业生态跟过去是有一点这个不太一样。过去其实很多蛮多都是属于这种一次性的这种服务，但是现在呢，因为整个市场是以自助客为主的一个状况哈，那对于这些自助客的服务呢，其实它是需要比较长效型的，其实它需要人力需求都是还是相当的庞大。那再来还有一个状况就是，其实这几年啊，租赁市场是相当蓬勃的，所以像很多的中介经纪人，他也可以做一些像代租啊哈，或者像这个包租代管的这一种产业。那虽然看到买卖移转动数好像是减少，但是租赁市场的活络它并不会反映在买卖移转，房仲的服务的这一个需求的量呢还是相当的大。高房价打炒房，升息通膨，当大环境存在各式利空干扰，房屋买卖市场中业者也在调整脚步，以数冲量，冲出一条路。记者新闻张志敏、陈文月台北采访报道。去年年底，金管会抛出要在2024年改革实支实付险，多家保险公司就纷纷停售副本可理赔的实支实付险，这也掀起了一股抢购潮。而金管会想采损害填补的原则，也就是医疗费支出多少才理赔多少，避免过度填补，也就是呢防靠病赚钱。并有团体认为，这样子讲人家靠生病赚钱，其实真的很没有人性。忙着整理保单或是回复客户电话，2023年的倒数几天，金管会释出讯息要改革实支实付医疗险后，12月28号，保诚人寿开出第一枪，宣布停售。29号，台湾人寿、全球人寿、远雄人寿也跟进下架副本理赔实支实付险，掀起一股抢购潮。我们这些天就是其实大概都基本上大概都是2-3点才睡啦，那客户就是会一直到你，例如说到我们公司，或是甚至有些客户直接来我们家里，或是透过远端来给我们看一下，检视他的保单，然后看哪一些保障还不足。真的是忙翻天，即使好几家保单在2023年12月底停售了，但也是很多民众询问其他家产品。而保险经纪人也提醒，买实支实付医疗险还要注意是采自然费率还是平准费率。如果你是采自然费率，
其实是在年轻的时候保费比较便宜，因为保险公司精算，他觉得你那个死亡成本会比较怎样，比较低嘛，发生危险会比较低。可是如果你是采平准费率，他的保费会缴的比较怎样多，可是反而好处是老的时候他的保费就不用怎样缴那么多。重点是看总保费总共多少钱，衡量自己的经济状况。而台湾从2007年起开放实支实付险，可以接受医疗单据影印的副本理赔后，在业者大力销售下，民众投保多张实支险。到了2019年，金管会宣布一个人最多只能买3张实支实付医疗险。副本可理赔的意思是，举例来说，保护医疗费是10000元，买了 A 和 B 2家公司各1张实支实付险，以现在来说可理赔20000元。但2024年，金管会打算将实支实付险改成损害填补原则，也就是医疗费支出多少才理赔多少，等于就是只能正本理赔，认为可避免产生靠生病赚钱的道德风险。我觉得会说病人啊生病来赚钱这件事情，其实是非常，我觉得非常没有人性。可能保险公司看到的是什么住院啊、医药费啊等等，但其实对于病人来说，他还有很多的资讯是在健保的系统内看不到。例如说，他可能假设他需要请看护，然后他可能有很多营养品需要补充，然后他可能失去工作，那他的这些收入的减损，其实很多的癌友他们在治疗过程中是靠保险来去做这些日常生活的维持。台湾年轻病友协会副理事长刘环瑞认为，金管会提的损害填补概念没有错，但要去思考到对病友癌友来说怎样才是比较合理的。重点是商业保险要补位的是健保没支付的部分，像是自费的抗癌药物等等，才符合损害赔偿或风险分摊精神。当时是有一群乳癌病友，他们的标靶是需要自费的，但是它是属于必要的医疗，但对于保险公司，他们就会认定说，哦，只要不是健保 cover 到的部分，通通都叫非必要的医疗，所以他们认为他们是在做非必要医疗，所以不是在他们保险应该负担的范围之内。但这其实就是一个非常错误的观念，因为现在很多必要医疗是因为我们的健保付不起，所以它没有被涵盖到健保的这个范围内。实支实付医疗险的改革必须和健保给付以及实际治疗需求一起来看。病友团体认为，不是保险公司想赚钱时大力卖，觉得赚的不够多或赔钱了就来限缩病友的保护。而民传大学风险管理与保险学系副教授卢荣和认为，实支实付医疗险本来的精神就是医疗费用多少就理赔多少，但后来金管会和寿险公司开了副本可理赔的门，却又那为什么不能请领重复呢？其实严格讲，就从契约自由原则，这是可以请领的。所以你如果去限制他3张，或者限制不能重复请领，其实这是错误的。那问题症结在哪里？就是精算错误。也就是说，目前啊，寿险公司他们所精算的资料是用过去10年到20年的医疗资料来算的。所以我认为啦，这个问题要解决很简单，就是费率重新精算。那开放自由契约订定原则，金管会和寿险公司应该还要纳入消费者和病友团体代表的意见，别让民众权益在改来改去中被精算掉。 TVBS 新闻，张正安、王一杰台北报道。干香菇是国人年节时经常采买的南北货，但多年来大陆菇都透过走私洗产地，先出口到越南，再合法的进到台湾来。现在市售的干香菇有多达1/3，其实都是大陆菇，严重冲击到台湾的香菇产业，年损高达10亿元。这个是那个埔里的，我们台湾的，这个是最漂亮的。距离农历春节剩下不到一个月，民众开始采买年货，尤其干香菇是国人经常买的南北货，更是年节送礼的最佳选择。台面上琳琅满目，有台湾本地，也有来自韩国和越南。1、2、3、4、5、6，越南，但是它不香，它只是厚。不过逛了一圈可以看到，有些摊贩卖的散装香菇连半个标示都没有。近年来就有不肖业者走私大陆香菇，当作台湾香菇来贩售。根据关务署统计，从2009年至去年11月，海关查获332件超过152公吨的大陆走私香菇，换算成市值超过1亿。由于台湾目前没有开放大陆香菇进口，
民众购买时一定得多留意。虽然市售的香菇都号称产地台湾，但大陆香菇多年来透过走私洗产地，先出口到越南，再合法进口到台湾。我们该如何选购正港的台湾香菇？消费者在购买时可以先看包装有没有台湾菇类发展协会所设置的台湾香菇标章，来辨识香菇是否是国产菇。至于身份不明的香菇，没有产地标示，最好别购买。啊，这边产地它就要写得很清楚了，产地，然后写台湾，有没有？它念头比较窄一点，对，这样是台湾的香菇。菇柄的话，它会比较长一点点，哦，像这几颗，它的菇柄都会跑出来。哦，比较厚，比较扎实。像是台湾香菇，颜色较金黄，皱褶多，菇柄较长，香气浓郁。至于大陆香菇，则是表面光滑，香气较淡，且菇柄较短。因为需要长途运输，通常会把菇柄剪到1公分内，减少体积和运输费用。而且大陆走私香菇中，又以香菇丝数量最多，大量用在油饭、香菇肉羹、炒米粉等小吃中。其实一般哦，我们餐厅啊，我们在做餐厅的时候，我们大部分呢，我们还是会选用台湾的香菇买回来自己切丝。好，那如果说比较平价的话，那因为成本考量的问题，那可能就会买这个香菇丝。那因为他们的成本大概差了20%。消费者难辨真伪，一不小心就吃下肚。市售干香菇有近40%是大陆菇混充，以合法越南菇身份混淆视听。从数字来看，越南香菇来台数量年年增加，从2008年的258公吨，到去年1到11月已达956公吨。假冒越南香菇的大陆菇，不只有农药和重金属残留疑虑，更直接排挤到国产干香菇的销售。大陆香菇哦，大部分都经由越南，用越南的产地到台湾了。因为从大陆到越南的那个，加上那个我们进口的那个高关税哈，加起来，它那个还有利润啊，还有蛮大的利润啊。进口商就很多都这样去做了。走私香菇哈，其实它不论说是在用药上的一个问题，或者是它在品质上可能会因为受潮啊、发霉等等哦，会有一些食安上的一个问题。那所以其实第一个是说，对我们国内的一个消费者来讲，其实在食安上是有疑虑的。另外一个部分，因为走私香菇进来台湾之后，确实也会影响到我们国内的一个菇农所生产的优质香菇的一个销售的一个价格。近年国产香菇的需求量以15%逐年减少，因为对不少餐厅加工业者而言，比起国产香菇1公斤产地价1400元以上，大陆香菇1公斤不到1100元，成本相对低。如今大举侵占国内市场，政府应提升鉴定香菇的技术，才能减少食安风险及对本土香菇产业所造成的冲击。 TVBS 新闻黄冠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好，健康医疗的话题继续带您来认识化脓性汗腺炎。早期容易跟痤疮结粉瘤混淆。事实上，化脓性汗腺炎跟一般的青春痘不同之处在于发生的身体部位不容易确诊，病视感低，是化脓性汗腺炎患者的困境。民众如果在皮肤的皱褶处出现了早期临床症状，合并疼痛、痒或者是有烧灼感这样子的一个化脓状况，那么就必要赶快就医治疗。化脓性汗腺炎是一种慢性皮肤发炎疾病，主要影响身体摩擦较多的部位，像是腋下、腹股沟、臀部和乳房下方。在发病初期，病友会感到皮肤病灶疼痛、红肿，可能会形成囊肿和脓疮，出现溃疡、渗溢和异味等症状。化脓性汗腺炎的状况控制得怎么样？最近的状况还蛮稳定的。Okay. 徐先生15岁开始就深受化脓性汗腺炎所苦。一张张令人看了好心疼照片，化脓性汗腺炎长在臀部，病况严重时根本无法坐下，尤其反复性结节又溃疡，形成瘘管导致疼痛。我其实是在这1-2年才发现自己是化脓性汗腺炎的患者，在不确定自己是
化脓性汗腺炎的患者之前就觉得，哦，那如果是这样子的症状的话，我其实只要在它发作的时候做后续的处理。这位个案其实是蛮典型的化脓性汗腺炎的个案，那其实他们也是常常会寻求了很多医生，然后没有办法获得最后的诊断。那其实化脓性汗腺炎就是一种慢性反复发炎的发炎疾病，那其实它是一个可以被控制但是比较难断根的疾病。那化脓性汗腺炎的治疗大概可以分为几个部分，那首先是生活形态的调整，包括减重啊或是戒烟等等都是第一步。那接着如果在治疗上面，我们常常会开立一些口服的一些抗生素，然后长期就是来做一些治疗。那如果说治疗反应不好的话，有些时候需要合并一些外科的手术治疗，然后甚至可以考虑一些新的生物制剂来做一些处理。化脓性汗腺炎台湾盛行率约0.05%，男性多于女性，最常发生20至50岁成人，因为致病原因不明，可能与遗传或荷尔蒙有关。值得注意的是，抽烟和肥胖都是诱发化脓性汗腺炎高危险因子，诱发疾病几率提高12.5倍和2.4倍。其实化脓性汗腺炎是一个非常困扰的疾病，我们曾经在临床上遇到一些患者，他在大腿或屁股这地方非常严重的一个脓包，甚至会一直流汗流水。你知道他需要包尿布，一个男生，大男生，然后穿尿布，甚至一天到晚都是有臭味，因为他会形成一个烂疮之外，他甚至会形成瘘管，所以常会有分泌又出现，会有异味。病人最痛苦的地方就是这些疼痛性的结节，化脓性的结节可能会流汤流水，会有异味，然后再来就是这些纤维化导致的活动局部的受限，会影响到病人的生活品质，然后工作跟社交。那它发生的原因可能是多因性的，可能跟遗传，那另外跟一些免疫荷尔蒙失调。化脓性汗腺炎不容易确诊，病视感低是化脓性汗腺炎患者的困境。皮肤科医师表示，民众如果在皮肤皱褶处出现早期临床征兆，像是合并疼痛、痒、烧灼感的毛囊炎或化脓、豆状大小的红色结节，就要特别提高警觉。在一般日常生活中要注意的事项有几件，第一个减重，第二个戒烟。如果说体重比较重的病人，或者是有抽烟的病人，如果可以达到控制体重跟戒烟，其实就可以控制一部分的化脓性汗腺炎的疾病活性啊，这个是目前比较有证据的。我都会告诫病人说，这些患者其实要尽早就医，在他还没形成瘘管或者还没有形成很严重的感染前，就要尽早治疗，才不会留下后来的一个疤痕或者更严重的后遗症出现。皮肤科医师提醒，病友平时应保持健康体态和生活方式，才能降低发炎风险，避免过度暴露于湿热的环境中。必须减重与戒烟，调整生活饮食。病友应保持正向的态度，积极面对。接受治疗后，必须定期追踪，不可掉以轻心。TVBS 新闻，萧一强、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国际间现在缺起了绿色经济，但为了环保永续推动节能减碳政策的同时，也可能推升成本，这样的现象被称为绿色通膨。而专家也指出，走向绿色经济的速度越快越紧急，其实短期成本也就会越高。而目前在国际间认为绿色通膨可能会造成三种形态，像是产品直接变贵，或者是价格没有改变，但因为环保材质造成汰换速度变快等等。那我们希望说卖的是一个影响力，不是在乎它的本身的业绩，因为主要是说消费者可能我在卖场面看到非常多的商品，可是不知道哪些商品是所谓的环保永续，我就把它集中起来。吃的用的在货架上丰富的呈现，这些商品聚集在一起，共通点就是制造生产过程符合永续环保，也是现在的国际趋势。地球的资源已经很有限了，那如果说我们本身只是为了生产而没有去考量到它本身对环境是不是共生的情况之下，就会造成很多的商品到后续它的资源越来越削减，也许它会增加它本身在制作成本上的一个负担，但是相对的它在本身针对环境永续的一个概念，它是有够让商品在后续是有办法再继续长存的。全球政府推动绿色经济，而厂商为了少缴一些碳费，实施节能减碳。
取代旧有模式的同时，却可能推升原物料等价格，造成企业将外部成本内部化，最终推升物价，引发全面性通膨，也就是所谓的绿色通膨。我可能抓住很多的促销，很多的优惠，让消费者可以就慢慢去习惯这个商品，像包含之前我们2018年当时候推出的飞龙式鸡蛋，可是慢慢的在消费者慢慢感官说，哦，原来放牧它本身的鸡蛋有另外一层的安全把关，也有另外一层的一个健康考量，因为这样的情况之下，慢慢消费者开始接受，而到目前为止，在我们架上超过一半以上都是非农式鸡蛋。量贩提供消费者相对友善环境的新选择，让民众接触新趋势之下的不同产品。而目前各界对绿色通膨局势的分析是，走向绿色经济速度越快越紧急，短期成本也就越高，但转型又是必要的。目前在国际间认为绿色通膨可能会造成三种形态，一是产品直接变贵，第二则是价格没有改变，可是因为汰换的速度比较快也造成支出增加，第三个则是因为政府为了要推动政策因此来补助厂商，但这个钱也可能来自于民众的纳税钱。毕竟绿色经济代表的是未来要把环保标准提高，以台湾来说，政府为了达到国际净零碳排标准，确定将以2024年全年碳排量作为计费基础，2025年开征碳费。第一阶段碳费征收对象以年排放总量 2.5 万公吨以上的制造业和电力业为主。因为要节能减碳，那所以各国的政府呢都在研拟或者是已经在课征这个所谓碳税啊，即使你本身没有做这个碳交易或者是碳税，但是国际上呢会课碳关税，所以整个来讲呢，你的这个物价呢都会因为这些税率的增加可能会提高。而未来通膨指数超过2%，是否可能成为常态？国发会主委龚明鑫也不敢松口驳斥。美国它有一个叫反通膨法，它其实就是强调说，它已经看到就是整个一个永续或者是绿色本身而言，它势必会造成这样一个问题，所以它在法规上面它有做一些挹注或者是补助的一个动作。那我们台湾其实也在做这样一个动作，也就是说未来我们比如说政府在征收碳费之后，那政府会征收这些钱，这些钱基本上就会反映到我的补贴上面去。面对绿色通膨，经济部则认为合一的价格有助于带动产业转型，加速优化制程，但最终并不必然代表成本会大幅提升，反而有效可以提升竞争力。金融业现在在推所谓的绿色金融，他也希望能够透过一些金融的手段跟工具呢，来去减少这样子一个效果。那当然这个效果本身而言，它到底发挥到什么样的程度，其实是有待观察的啦。我们谈到那个碳，这个电价的部分呢，也可以考虑呢，因为现在的压力呢，不只是要减碳，而且还有所谓这个再生能源100%的这个厂商方面有这个压力啦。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但是再生能源我们是远远落后于我们的计划量。在转型的过程中，也许这些都是阵痛期，但最终经济上的效益是否能超越绿色通膨，也不是短期能看得见。 TVB 的新闻，罗世鹏、谢丹慈台报道。你们礼拜六要干嘛？出去玩吗？礼拜六滚石之爱信号就要播出最后一集了。没错，这礼拜六晚上8点一定要看。